首先呢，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哈，我们这一次参展呢，我们是一个比较有全面性的，是我们对人才培育的一个这个哲学，还有一些配套的一些措施哈，来作为我们参赛的一个标的。那首先呢，我们先讲一下哈，我们在发起里面，我想这个大概对很多的这个公司行号哈，应该都不是很创新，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蛮 common sense 的一个东西哈。第一个就是说哈，女人才的培育呢，刚才那个教授也有讲过哈。那人才呢，第一个呢，你一定不能够说这个凭空去捏造一个你需要的人才哈，它应该有所本的哈。那以一个那个盈利事业单位来讲呢，它的最基本的这个根本的来源哈，你人才的需要跟人才日后的培养，应该是从你的 business plan， 你的这个机构，你想要做些什么东西哈，你想要达到你什么样子的一个财务上面的指标也好，你各方面的经营指标，你的 plan 哈，应该是等于这个。那从了这个本理了以后呢，你才知道，你才可以 define， 你才可以定义说你想需要的人才是哪一方面的人才，什么样子的人才。然后从你知道了你要的人才以后呢，在下个第三步呢，你应该来坐下来想，你应该这个在接下来你应该考量的就是说，你这些人才的来源应该是来自何方哈。那有一些呢，当然最基本或者是最简单的哈，就是你去外面挖角，你去买哈。那第二个呢，就是你可能内部去培养哈。那你怎样去认定说你要怎么样什么样子的人才，你要用买的策略去取得哈？那什么样子的人才你需要去这个自己内部去培养哈？那基本上这个也是需要一些策略的考量。那有一些比如说我们在银行内部或者是一个公司行号内部哈，我们有所谓的一些 strategic position， 就是一些策略性的一些角色哈。你需要这个角色呢，是不断的跟市场相结合，你要不断的创新，那需要很多这个需要跟外面的这个新的想法呢去激励的呢，这些职位呢，我们基本上呢，我们是比较保留在说我要从外部来聘用。那这个基本上呢，也是一个，比如说一些比较新的科技或者是一些新的产品，你内部可能没有这个马上可以用得上的人才哈。那比如说我们比较常常见到的会是，比如说 marketing 的人，产品线的人，那这一方面的人才呢，我们就是比较趋向于会从外面来买哈。但是呢，有一些是你自己的 core competency， 是你自己在公司内部呢，是你独特独有的，或者是呢，你在业界呢是领导者的一个 position 的东西呢，或者是一些 function 呢，你就比较难从外面去买来，你比较会适合从你内部自己培养，或者是呢，这个角色呢，它富有一个传承的一个角色。比如说呢，我们 HR 的人呢，我们比较喜欢是从内部培养，而不太喜欢从外部找进来的原因，是因为你们 HR 的这个角色呢，我们是赋予他公司里面内部文化的传承、企业传承的企业文化的传承跟宣导。那这种人呢，不在你的企业里面三里面呢，他不会有这种认同，或者是他不会有这种内涵来做一个比较好的角色的这个展现哈。所以这一方面的function呢，就是我们比较适合于内部的来培养。那有一些我们的产品线呢，比如说我们的这个财富管理，那基本上呢是花旗银行是引进这个 concept 这个观念这个产品的这个引进者。那在目前为止呢，我们还是这个消费银行里面的翘楚，所以在外面市场里面呢，也基本上是很难找到比我们更好的人。那所以呢，这一类的人员呢，基本上呢，我们就是比较采取内部的培养来做哈。
那内部的培养呢，基本上呢，它需要两个最基一有几个步骤你要经过哈。第一个，你要一个 assessment， 你要去这些人呢，不是一触可及的一种人才，你是要循序渐进的去从小去培养他。所以呢，你从小呢就以这个国内大陆的讲法，你从小你就要去 identify 这些苗子，这些 potential。那但是呢，在他的事业的还是在很起步的阶段，你要就要去做一个 assessment， 哪一些人是你呢要去培养的人才？比如说我们这个有各式各样的 program 哈。然后第二个过来呢，你这 assessment 过来了以后呢，你就要帮他来做这个 development IDP， individual development plan， 你要量身定造，然后为这些 high potential 呢量身定造一个3到5年的一个 development plan 哈。那在 develop 这个 talent 呢，基本上它有三个不同的这个人才培养发展的一个模式哈。第一个我们叫它3E哈。第一个就是 experience by doing， 就是我们会给他各式各样的 assignment 啊，或者是这个情境哈，让他去经验哈。比如说第一个我们是什么东西，是一个看不到这个哈。第一个我们基本上就是说给他一个情境，那我们最常喜欢用的情境呢，一个是 startup 的一个 service， 就是说一个新的产品或者一个新的 initiative 还没有试验过的，还没有在市场上有人做的，或者是甚至在银行里面都还没有做，是一个新的 concept 新的 idea 的时候，我们会去给他去做，是一个 startup。 或者是呢一个 turnaround，一个 turnaround 就是说在这个某一个单位啊，或者是某一个事业体哈，它基本上它是一个这个 downturn， 就是说它有一个在衰退的情况，那我们呢就把我们这个 high potential 呢就把它抓去丢在那边，说好你要把它 turn around， 你要把它转回来，你要把它从往南的方向要往北走哈。那基本上呢，我们是一个 startup 或者是一个 turn around，或者是一个就是一个 crisis， 比如说有一个危机，然后我们就请他去引导一个危机处理小组，诸如此类的呢，这就是 by doing 哈 experience， 让他去这个。然后另外一个呢叫做 education， 那这个呢，我们希望他成长呢，除了他要去做去体验之外呢，我们希望呢就是给他一些就是课堂上面的，或者是呢一些送他到国外去一个不同的市场上面去取经 education， 基本上这个是培训教育他。第三个呢是 exposure， 那 exposure 的话基本上呢，我们在这个在这个一个 multinational 或者是有很多这个组织架构很大的时候呢，一个人这个人的成功呢，他到某一个阶段以后呢，他一定要跟他的周遭的他的平行的机关或者是单位呢，要去有某种人家要 recognize 他 as a talent， 要尊敬他，要得到他的同才的尊敬跟认可。或者是比如说我们台湾的这个事业体的这个首长们呢，也需要得到总部的纽约的或者是我们亚太地区的这些 senior 对他的信任。所以呢，你要培养一个人才呢，你也要对他做一些这个公关上面的工作，让他在组织里面在机构里面大家看得到他，他需要 certain amount of exposure。所以呢，基本上呢，我们对人员的培养呢，我们是采取这个3E的政策哈。所以 by doing， 还有 classroom， 或者是我们给他 e-learning， 我们常常用的一个 virtual 的 training 呢，除了 e-learning 以外呢，我们现在是有用那个 Harvard Mentor， 一个 Harvard 哈佛大学的，它有一个公开的一个园地，然后你可以上去这个，我们是有买它的 license。那所以这个有 classroom 跟 virtual 的 training 给这个我们的 talent 哈。那基本上我们在 develop 的人的上面呢，基本上在 build 我们 talent pool 的时候呢，我们是有这样子的这个步骤给他哈。好，
那讲的这个是那个是一个 concept 哈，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执行面哈。那基本上我们是呢对这个我们这一块呢是叫做 soft skill 的哈。那 soft skill 我们是采取这个矩阵型的这个这也不是觉得说错了，是一种类 stacking up 的一个 concept， 就是说你要从小到大，然后你一定要经过第一步，你才能够上到第二步。就是我们是基本上是一个累积式的一个人才的培育哈。那但是这种值的方面呢，值的方面这个就是专业性的。那专业性的跟这个上面呢，基本上是两个是不互相干扰的。你可以在专业上面呢，你可能是在很下面才刚刚开始学这一方面的专业，但是呢，你可能是一个中间主管的这个职务了，因为你转了行业。像我们在那个花旗内部的时候呢，你可以走两条路，一个是走专业经理人的，另外一个是走这个带领人的，就领导统御经理人的一个发展的哈。那所以可能有的时候呢，你因为我们要把你发展成比如说未来的总经理的职务，那你可能要去不同的事业里去历练哈。那不同的事业体呢，术业有专攻，你可能在你的出发的时候的事业体，比如说你的卡的事业体你很熟悉，但是并不表示说你对这个投资银行很熟悉。所以我们把你从卡的放到投资银行去的时候呢，你可能在专业上面呢，你就是从开始起步，但是你的这个在这一块上面你可能已经在蛮中阶以上的这个程度了哈。所以基本上是这个我们是这样子的，来这个在我们的 program design 上面，我们的这个是蛮清楚的，是你是属于哪一块，或者是我们是在做哪一方面的事情哈。那我们这个新进人员呢，我们是一定是要在三个月之内，他是这个是这所有的在台湾的所有的新人都要经过的一个训练哈。那我要特别讲的就是这个道德法规训练哈。那这个道德法规训练呢，除了新进人员以外呢，我们每半年都要所有全堂都要重复的去上这一堂课哈。那这个是对银行界来讲，尤其花旗银行来讲，对我们来讲，这是我们的基本教条哈。是第一个是每个人都要熟悉熟背的，第二个是这个绝对是红线哈，不可侵犯的一些基本的这个规章典章制度在里面哈。那同时我们也是很在这里面，我们也会加了一些重复的这个银行的一些基本的那个corporate culture 或者是一些讯息，我们是也是透过这个训练的课程里面去传达去宣示哈，基本上是这样。好，那这个呢我要特别介绍一下呢，这个是我们的这个每一个事业体它都要有一套它自己的很架构很严谨的一些这个专业上面的训练，然后这些这个飞鹰咯，这个 MAS 啦，这些 SPEED 啊，这些都是每一个事业体他自己要去 own 的一些专业的培训。那专业的培训呢，他都会要有三个阶段哈。我从哪里看得出来哈？那三个阶段基本上呢，就是说新进人员的时候，我们一定有一个 elementary 的，然后有中阶，然后一定要有一个高阶的精进班哈。那这些完整的训练蓝图呢，除了教育的这个，除了我们要让他来上课以外呢，基本上我们是采取三部曲。第一个就是说你要去线上学习，那个的时候呢，就是一个知识的传递而已。比如说他产品的介绍，比如说他基本操作原则，那这个是知识的传递。知识的传递呢，我们已经不把他拉到那个课堂里面来上，这个完全都是线上学习。因为这些知识的传递呢，基本上不需要人教的，你看书就应该会可以得到可以学会的东西。那这个上完知识了以后呢，你要上去考试，你考完试以后呢，你才能够来到实体的课室里面来去做演练。所以我们这个同事的上课的时间，假如说，我们
假如说你要问我说你们银行里面这个每个人的平均上课时数，那我不敢称雄，因为我们放了很多时间是放在 e-learning 上面。那我觉得这个对同事来讲，它的方便性、及时性跟它的有效性是比较好的。那你上完了以后呢，那这个线上学习呢，我们的经验就是说，线上学习有这个比较带动性比较高的学员来讲呢，他是会这个比较会糊弄你的，或者是对他来讲是比较痛苦的，因为他没有同学之间的交谈，或者是没有同学之间的去拉拔他说你这个早上九点钟要去上课，然后大家一起去上课。那假如是说 e-learning 的话，就是随便你爱什么时候上就什么时候上。那比较懒惰的这个带惰性比较高的，或者是这个比较忙的同事的话呢，他基本上他就觉得他永远找不到他上课的时间。那我们为了这个激励同事们呢，一定要在一定的时间去完成他的 e-learning 呢，我们这个每一堂的 e-learning 我们基本上都会有给他有一个学习小组，或者是我们叫他做 learning family， 就是说你一家大小爸爸妈妈带着孩子，一定要在一定的时间，爸爸要督促小孩一定要上完这堂课。所以这样子呢，一来是增加他的趣味性，二来呢是就是说虽然是 e-learning， 但是旁边还是有人督促你。然后呢，上完课了以后呢，我们会请他到有一个 callback session， 就是上完课以后呢，大家呢再聚集，比如说上了三五堂课，一个系列的课上完了以后呢，我们会叫大家聚在一起，然后互相 share 他的 learning， 大家做这个学习的分享，看看你有什么这个独到的这个提醒啊，或者是独到的这个见解啦、啊，诸如此类的呢，在那个课堂上面呢，大家就可以来做一个分享。那这样子呢，达到了这个不但没有浪费同事来上舟车劳顿来上课的时间上面的消费，但是呢，我们并没有去 compromise 你学习的效果，因为你的所有的学习呢，在你 callback session 里面呢，等于是说你又重新复习了一次，然后呢，也同时呢，从别的学员的身上呢，学到了你可能忽略的那个几个点。所以这个对我们来讲呢，是一个既实际又非常好用的一个这个学习模式哈。那而且呢，我们所有的这个前线的同事的这些 hard skill 的 learning 呢，我们一定会这个师傅带徒弟，然后一定有很好的 tracking 的 system， 就是你上完课了以后，你又上完 callback 以后呢，你一定有一个比较有经验的同事呢带着你，然后这个有经验的同事他手上一定有一张表格，他会记录你学过以后你的行为模式有没有改变，对你日后的业绩也好，对你日后的这个成绩有没有增进，有没有长进。那这个对我们来讲呢是蛮有用的，而且非常 critical 的。第一个就是说你的学习绩效跟他的学习的效能呢是一直延迟下去的，不会因为你上完课以后考完试以后你就从此束之高阁，不会，你的师傅不会容许这种事情的发生。然后对我们的 HR 或者对我们的 training professional 来讲呢，也提供了一个很好的 level 3或者是甚至于 level 4。那在座不晓得大家熟不熟悉 level training 有四个 level 的这个评估。那 level 4是这个最 ultimate 的一个这个 evaluation， 就是说你能够把你的这个 training 的 effort 跟他的投资，跟他日后可以产生的一些这个绩效能够连接得上。那这个到目前为止业界可能能够做到这种 level 的好像比较不多，大概只有脸皮了就做得到。那我们是这个在比较软性的这些这个 field 里面好像比较难说做到 level 4，就是说你花了一块钱的训练经费，那你怎样得知你的投资报酬率是多少？那透过这样 mentor 的一个 tracking 的话，对我们来讲是提供了一个很具体的一些数据。上过课的人跟没上过课的人，他的业绩达成率我们发现是有很明显的不同哈。那这个只是跟大家讲一个怎么讲
一个 flavor， 就是说我们对每一个产品线他们的这个培训呢都是蛮有很有架构，架构很严谨的。然后那这个呢也是有一个小小的故事，其实我们刚刚开始呢只有是这个 Jonathan Program 这一次海鸥哈，海鸥计划是最成功的，那是它是我们的种子计划哈，因为他们成功的经验，然后呢我们就要求所有的产品线去复制这个成功的经验。那这个呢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我们蛮习惯的一个作业模式，就是说当一个创新的一个 initiative 它有成功的经验产生的时候呢，我们一定会这个要求其他的部门呢去 follow 去追寻这个成功的模式，那这样子呢缩短了其他人员或者其他部门学习的这个过程或者是他学习的成本。所以我们这些这个 concept 呢是来自 Jonathan 完了以后，这个房贷部门就有他们的这个 Ego Program， Ego 完了以后有 MAS 完了以后有 Speed， 那样子 Speed 是我们这个 Insurance 的， MAS 是我们的卡加的哈。所以这个很 busy 的一个 site， 但是它中间有蛮多蛮 interesting 的一些典故在里面哈。好，这个呢是我们在业界蛮有名的一个 MA program， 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从头开始怎样培训或者是选拔我们的这个日后的领导班子哈。第一个我们是从选材开始哈，选材开始我们每一年差不多1000到2000的应征者哈，但是我们每一年从这些人里面我们选出来的绝对不会超过15个，20个是我们最高的记录哈。那从怎么样教他填这个履历表，然后这个简报，然后到你这个评鉴中心，然后到面试哈，基本上这个都是一个蛮激烈的一个竞争的一个模式哈。那我比较想要花时间在这边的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履历表哈，假如说大家有兴趣上到我们花旗的网站去了的话哈，你会看到我们 MA 的那个履历表哈，基本上它是一个蛮繁琐的一个 document 哈。那个是白底赛，因为这一关就帮我们滤掉了差不多有1/3的人，他根本写不完。那就是说没有真的没有不是很 determined， 不是说一定要来参加我们这个 program 的呢，他写了一半他就觉得说哇这个真太麻烦浪费时间我去记这个。因为我们发现这个 MBA 毕业生他们常常就是老师会帮他们会教他们写一篇很文情并茂的这个履历，然后他就引进了1000份记录，这个就这样子引进，只要是他在这个电话簿上找得到的公司行号他就一直记哈。那对我们来讲这个不是一个很好的审核标准哈，那也看不出你的功力。那所以我们就设计了一个这个履历表，一定要本人去填，然后就要填得很久，然后要填得很多哈。那第一个对我们测试一下，就是你的思考模式清不清楚，然后你要怎样推销你自己。那这个是就是第一关，然后再过来这个简报的话，我们是你要来的前一天晚上，我们才打电话给你讲要做一个3分钟的简报，然后给你讲这个主题是什么哈。所以你想要搬救兵都来不及哈，那就是真正的测出是你的自己的真才实力啊哈。那诸如此类，这个到最后的时候，我们今年的话是一共只有录取了13位哈。那今年的话，我们收到的履历表是3000多张哈。那在这选材完了以后就预材的话我们就是这个12到36个月的这个哈。那12个月的话是一个月的是这个课堂里面的就是来上课哈。上课的话这个一定是我们一级主管叫二级主管亲自来给他们上课哈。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到海外去跟其他的同样的 MA program 选出来，因为这个是我们一个全球的一个 program， 所以你有机会去跟别的同样的精英们来去自己互相去比较一下，看看你跟人家站起来谁高谁矮哈。所以这个对我们来讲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我们这是亚太地区的所有的这 MA 一起上课哈。
然后特殊任务指派啊，这个就是我们三不五时的时候就会给他们一个任务，然后这个任务的指派绝对不是说哦，那因为你有这个任务，然后你这个正常的这个 rotation 就不用去做，这个不是，这个是 on top 的。所以有的时候呢 ，MA 会被我们这个任务因为很多，然后他们有的时候一个礼拜大概睡不到一天的觉哈，所以这个也是一个磨练变化。然后留才的话，我们到目前为止呢，我们差不多所有的一级主管有八成以上都是 MA 出身哈，那四十几位都是这个 VP 是 VP 就是我们的副总级哈，是这个级。